家好，我是张叔，刚从西宁三里边那个回来，然后两天后结束那个对象呢，还是因为上班，今天休息，也得出来吃个饭。这个阿姨，我们把虾米留着。还是喝点那个牛肉汤嘛，挺好喝。好，谢谢。牛肉也好了，上海这里牛肉嘛，挺好嫩的。牛肉好了，吃牛肉了。吃。好，你也吃哈。喝点嘛。很高兴认识你哈。好嘛。早点认识聊到这儿了。放点醋出来吃。菜儿整天煮的，肉还是整起煮。煮人，明白，同志，我干了你随意哈。来，兄弟，起走。吃酒还是要喝酒嘛，今天有点拘束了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来四哥吃酒，平常时间看你大吃大喝都习惯了，今天为啥子那么拘束呢？自然点嘛，来喝起来。哦，那我就大口大口整了。还是吃那样的，还是吃酒，不要客气哈。嗯，咋？自己吃，对。我们今天就差不多了，这一瓶酒敬大家。我们这儿小米要摆我，你们懂得起噻，啊，都在。来，好。